那快点睡了，现在 rest in peace。 埋葬的爱情没有保质期，在港口上等满飞机，但发现拥挤的人们挤得快要窒息，排除有陌生的情绪走进我的 heart。 亲爱的你要去哪儿？今天的我也许是个不起眼的家伙。